大家有看过《天龙八部》这部电视剧吗？段誉的六脉神剑，第一剑便是少商剑。其实电视剧并非胡乱编排，这六脉神剑的名称却是从人体的6条经脉而来，而剑气的名称就是这几条经脉上的穴位名。我们昨天讲了止咳6大穴位，今天单独讲讲少商穴。少商穴出自灵枢本书，属于手太阴肺经，是肺经的最后一个穴位，是肺经的精气传入大肠经的起始处。肺经的精气从胸腔走到这里的时候，已成微弱之势，所以称为少商。少商穴是人体手太阴肺经的最末一穴，位于拇指末端桡侧，指甲根角旁开0.1寸，少极小，有微小的意思。商为古代音律中5音之一。针灸大成中认为，少商穴又名鬼哭穴，意味灸少商的时候，鬼邪会哭着散去，邪气消失，阳气恢复，可见它的功能非常强大。取穴位置，在手拇指末节桡侧，距指甲角0.1寸。中医认为少商穴具有泻热开窍、通利咽喉、醒脑凝神、苏厥开窍的功效，主要用于治疗咳嗽、咽喉肿痛、扁桃体炎、小儿惊风、热病、中暑、感冒等病症，尤其对于慢性咽炎，少商穴具有非常显著的疗效。操作方法，少商在我们大拇指的指角，没办法像平常一样的按摩。我们要刺激这个穴位的话，可以找一根棉棒，或者将牙签倒过来。当然，在办公室里没有这些东西，取一根圆珠笔，将笔倒过来，用笔的尾端来刺激也是可以的。不管在哪里，也不管是什么东西，只要是圆钝头的东西都可以为我们所用。掐揉，经常用拇指尖轻轻掐揉少商，揉到少商不痛，对防治慢性咽炎非常有效，还可以预防感冒。在咳嗽时，以指尖适度用力掐按少商穴30秒，放松10秒，反复操作10余次，左右手交替进行，能够减轻咳嗽的症状。注意，操作时切勿过度用力或摩擦，以局部酸痛或疏痛感为度，避免损伤局部皮肤。少商穴具有一定的调理气血的作用，所以孕妇应该慎用。此外，少商穴以清热见长，所以不适合应用于一些寒性疾病。另外，打嗝时用拇指按压少商，以感觉酸痛为度，持续半分钟即可止嗝。下面说2个感冒食疗方法。感冒分寒感和热感。寒感初始阶段，也就是刚开始发热、口干的时候，怕冷、流清鼻涕、咽喉痒、痰白，可以用葱姜水来缓解症状。食疗推荐葱姜防感水。材料：4片去皮生姜，3个葱白根须，1个陈皮橘皮。做法：先煮陈皮一会儿，葱姜后下锅煮3分钟即可。功效：驱寒气、防感冒、缓解酸痛、止咳化痰。葱姜防感水也可以加红糖，口感好，小孩也愿意喝。同时，红糖也能有缓急止痛作用。如果是胃口不好、味觉暂失的人，最好少加。生姜最经典的作用之一就是解表。所谓解表，就是通过发散或发汗的机能，解除侵袭我们身体的外来邪气。葱白根须可以通气、散瘀，陈皮健脾理气化痰，三者一起可以很好的发挥驱寒气、通气血的作用，能预防风寒感冒，缓解风寒导致的肢体酸痛，还能止咳化痰。热感舌质偏红，舌苔黄腻，舌上尤其是舌尖部位常有芒刺、硫磺鼻涕、咽喉痛、痰黄，可以用银花茶缓解症状。食疗推荐金银花甘草茶。材料：金银花3克，甘草3克。做法：热水冲泡，代茶饮。功效：清热解毒，降温。注意，脾胃虚寒的人可以加3颗红枣，保护脾胃。金银花为清热解毒药，性味甘寒，入肺、胃、心经、
具有解毒散痈、清热凉血的功效。此影片仅限于居家养生参考，不能代替医生诊断及治疗。关注简单生活，把健康养生分享给您的家人和朋友。订阅本频道并打开小铃铛，以便及时收到最新的养生妙招。